叫叶如真，是一个比了11年赛的魔方竞速选手，是一个魔方爱好者，也是一名老师。我第一次见到魔方呢，其实是在初中的时候，班上有个女同学把魔方带到课堂上，然后呢，她可以在5分钟之内还原，在那个时候其实已经算是非常快的速度了，尤其是见到一个魔方从非常乱的一个状态变成一个6面还原的一个状态，我们都觉得很不可思议。然后到了高中的时候呢，我们的学校有一个魔方社团，然后呢，学长呢就会教我们去玩魔方。那么第一次社团课的时候，我还很清楚的记得，把整个礼堂都占满了，有100多个人参加。但是当4、5次课下来之后呢，班上的人就已经寥寥无几了。到目前来说，可能只有我跟另外一些很少数的人能够坚持的玩到现在。我的第一次比赛是09年的深圳赛，同时也是深圳第一次举办 WCA 比赛。那么说到比赛的话，说不紧张是假的。然后那个时候，我连初赛都没有进。其实3阶那个时候只玩3阶，然后3阶平均水平就大概在25到28秒左右。接触 SQ 是一个非常戏剧化的一个经历，就是我当时在09年的时候参加了广东公开赛，然后在那广东公开赛上面呢，看到了算是我的师傅臭虫，也是当时的 SQ 世界纪录保持者。这场比赛上面呢，我看到他玩 SQ 比我玩3阶还要快，而且在参加比赛前1周，刚好我很巧的买了一个 SQ 自己研究，而且就放在我的书包里没有拿下来。所以当时等他比完赛之后呢，我就很兴奋的过去跟他交流了一下他的还原的 SQ 的一些想法，以及互相留了这个联系方式。也在后期呢，他经常会指点我，以及呢让我在学习 SQ 的过程中少走了很多弯路，然后我也在逐渐的去完善他的一些进阶的一些教程。那么说到这个13年参加世锦赛这个打算呢，是因为我12年的时候参加了亚锦赛，然后我的参赛证丢了，导致我到手的这个亚锦赛冠军飞了，所以那个时候也是年少气盛嘛，而且不是很甘心，所以就参加这个13年世锦赛。其实并没有一个很特别的一个理由。然后在那场比赛上面呢，其实当时我的预排名已经是当时的第1名了，所以参加那场比赛，从理论上来说我是肯定能拿第1的，但是即使是这样子，比赛的那些压力还是接踵而至。然后当时参加初赛的时候，我的第3把魔方就 pop 了，然后导致我的成绩一下子变得很慢，而且极大的影响了我第4、第5把的成绩，也让我的心态本来就很崩的我，然后变得更加崩了。然后那个时候我就能感受到，有时候国家荣誉感不是说在嘴上的，而是当你真的身临其境的时候，那种无形的压力转变成那种有形的压力，就像大山一样压在我身上。所以到了决赛的时候，其实我是非常紧张的，然后也是提醒自己就求稳，不要再去想着刷记录，然后慢慢的来。那么到最后我记得我的成绩是15、14、13、12这样子慢慢的往前推进，然后最后也是如愿以偿的拿到第1名。而当我拿到世界冠军之后，我登上领奖台的时候，我其实拿出了中国队给我的这个5星红旗，然后就抓在手里面，在登上领奖台的时候就拿出来，然后披在肩上，就像刘翔一样。然后当时我看到不仅是我的队员，然后包括其他队的，包括来自世界各地的魔友都在朝我伸出这个大拇指，因为他们也知道这个中国的第1个世锦赛冠军其实对我们来说是非常有意义的，非常具有里程碑意义的一件事情。所以
当时我站在台上，我本来以为我只能看到中国队的队友在为我喝彩，但是我发现场下几乎80%-90%的观众都朝我伸出大拇指，那种感觉，我就能感觉到魔方这个圈子其实是一个非常单纯而美好的一个圈子。其实自己的巅峰时期大概是在2010年、11年左右。那么在那段时期过后呢，包括参加世锦赛那段时期，其实自己是在慢慢的退步的，因为年龄的增大啊，包括自己一直其实患有腱鞘炎，然后去做一些手术为了能够继续玩魔方，然后导致自己的排名慢慢就往下掉了，也不如现在的一些年轻人那么去拼了。现在的我呢，就从国外回来，然后呢，在深圳开了一家叫做四季思维的一家店，然后在那家店上面呢，我有一些老师，还有我自己在教小朋友去玩魔方，同时也在学校里面去教更多的人去玩魔方。那么不仅如此，我也作为一个游戏爱好者，会在店里面放很多的益智游戏啊，还有一些桌游啊，可以让不同年龄段的人能够享受这样思考的这个乐趣。这也是我一直以来很想做的一件事情。自己玩得好，但是到后面，我觉得更有意义的就是让更多的人知道这个玩具，知道思考原来是可以那么有趣的。我也会带一些我们店里面玩得非常好的一些学员们去参加一些WCA 的比赛，还有就是我们自己办的一些 PK 赛。有些学员一开始是很抗拒去测速跟别人 PK 的，因为他们觉得自己很慢，自信心不足。但是当他们真的进入到那种氛围，当他们真进入那种状态的时候，他们就会变得非常亢奋，甚至很多小朋友在参加完一场比赛之后，立刻就可以进步5、6秒或者是10秒的成绩，都是不在少数的。那么我也很欣喜能够看到他们的这种变化，而且现在的魔方比赛相比于以前已经有了非常大的一个进步，无论是在环境上面，还有一些裁判的培训啊，包括一些流程，包括一些调度方面，各方面都有了很大的一个提升，也有越来越多的人能够看到魔方比赛这个市场，很多厂家愿意去赞助，特别是最强大脑播出了之后，社会上有越来越多人开始看到魔方这个由1974年被发明出来的这个小玩意儿，居然是有那么大的一个魔力跟乐趣。说到意义呢，这也是我当老师之后经常思考的一个问题。我经常会去思考魔方，我们教魔方，教一些益智游戏，教一些学校里面不曾出现过的一些知识，到底是为了给孩子们带来什么？真的是希望他们玩魔方玩得特别棒，做益智游戏做得特别棒而已吗？要知道，其实玩魔方并不能单纯这个行为并不能带给这个社会任何的一个价值，但是我觉得我希望教孩子们学会魔方，更多的是希望能够带给他们一种新的观念，一种全新的对待这个世界的一些思维方式，让他们体会到专注很重要，坚持很重要，这些学习品质将会极大的影响他们以后的一些人生路。我们必须接纳不同的人在不同的年龄阶段他会喜欢上不同的东西，好像有些玩魔方的魔友在这2年喜欢上魔方，但是后面3年可能他就不会再接触魔方了。我们要去学会接纳这个现象。但是我觉得魔方的精神以及对世界的一种新的思考方式是永恒的，所以我也觉得这就是我希望透过魔方能够带给他们的吧。魔方它并不是一个终点，而是一个起点。我们希望通过魔方去了解更大的一个世界。前不久的美国之行中，我教了不同城市的流浪汉怎么去还原魔方。我很享受这种感觉，把自己擅长的东西能够分享给更多的人，就像我对我的老师们说的一样，与人以启迪，乃我之荣幸。这种幸福感是在比赛赛场上的那些数字所不能带给我的，所以我想我还会
一直做下去的，在很长的一段时间里面，把益智游戏、把魔方曾经带给我的这些乐趣，分享给这个世界上更多的人。